这恶雪差一天吃的饱饱的，我都抓不住你了。你跟二哈一回生二回熟，二回熟了你俩磕吧。哎呦我去，这回咱家泰坦可不饶你啊，这一口下去那真是下狠嘴了呀。还在挣扎还在挣扎，你别说这恶雪差皮是厚厚厚啥呀，被爆肚了。我去，还是咱家二哈猛啊，这吃的也太埋汰了，别往外喷水呀，这水这一会儿成磨砂的了。哥，这么快就给 KO 了。